这就是我们整理好的包，一个男士背的包，超级大一个。然后，因为这是我的46公升的，2个包准备好要出发喽。山上真的太冷了，因为冷，所以我们才要带一些取暖的东西、保暖的东西，不是因为想要喝，对，真的是因为太冷了，真的。现在准备要出门了，要去搭飞机，东西都准备好了，在后面还有登山杖，我记得登山杖应该是要 check in。搭飞机是真的时间很快，但是东西带的话有点麻烦一点。好啦，我们要出发啦！25分，要准备到东部，到东部就是一个无限生活的开始。Quiet moving in your ways. It's a peace I've never known. Build my 嘿嘿，到池上了，噔噔！我们从哪里啊？从台北坐飞机到台东，再从台东的机场坐到台东车站，再从台东车站坐火车到池上车站。因为明天呢，我们就要从池上车站出发了，也就是越来越接近我们要登山的那一刻，好兴奋哦！上山前的早餐，没办法，我这个老中胃，我真的不知道山上可以吃什么，所以一定要吃一些热的，弥补一下。笑死了！我来到这个地方，然后重新打包了一天呢，结果现在还有人家帮我们打，重新开打包课了。对。哇，谢谢，大哥，谢谢你。谢谢。这是我们的登山口戒猫司。好啊，站站好哦，排队排队。发完文了，准备要飞行模式。拜拜，我们4天后见。你有拍到他那个烟吗？哪里？他的烟，你这样走过去一点。我是在里面。哇，很远。对。刚出炉。对啊，你这是什么？面包刚出炉哎。好夸张哦！I woke up with you on my mind. Watch the air turn as you breathe. Yellow morning feeling up your eyes, waking up the life in me. 真的是苦茶超逼逼嘛！好吃吗？你不要吃多，你先慢慢试味道哦。很酸，很酸哦。这个枣子哎，对，很像枣子的味道，很像枣子味，很很酸哎，我吃看，很酸，好吃好吃，很酸很涩很严重，很严重，哦，很不行涩是很涩。可是其实蛮多味汁的。道是好的。嗯，很多汁，但很酸。我们怎么样？牙口不好哎，这位。可是蛮多汁的，需要学水啊。 Build my anchor, throw it in your way. 爬了一段时间了，然后我们今天爬的呢是戒猫司。戒猫司就是以前他们说是猎人爬的路，就是大部分都是古道，但是因为今年有太多人想要无法抽到山屋，但还是想要到嘉明湖，所以呢这一次呢我们就是爬了这个道路，就是你不用抽山屋，你也可以到嘉明湖享受美景的这条路，但这条路真的是比较难一点，因为这个山林里面其实我觉得蛮湿的。你看地上的路，很多就是这种岩石，然后我们前面那一段非常多的泥泞，所以要爬的话大家要小心一点。
但是它真的非常美，超级美的。嘉明湖是我一直以来都非常想要去的地方，然后每一年好像又因为要出国啊要工作都没有时间，然后今年很难得的是也不能去别的地方，所以就全部都待在台湾，然后刚好听说这9、10月是真的蛮适合爬嘉明湖的时间，所以就组了一团，就带大家来啦。天哪，这是什么仙境啊？真的很美耶。右边就是山崖。然后这一面就是很多的松萝。I woke up with you on my mind. Watch the air turn as you breathe. Yellow morning feeling of 真的很香哎，上面 waking up the life in me. 感受一下， Set my soul on fire. 好香， You pull my 很香哎，就想带回家。 give me new eyes open. You call my heart beating into life. 有热水、红豆汤，先拿着你的碗筷来喝热的。拍得到我们。有，到了，耶！先暖一下胃，啊，先暖一下胃。你随意吃了，反正不过我再切。哇，高峰看起来很好吃。那个汤，我今天哇，这有这就可以整个晚上的，真的超好吃的。晚餐时间，是不是很好吃？超饿。对啊。天啊，我没有想到来就是爬那么高山的地方，吃很好哎，是超好的。我要添第2碗饭了。我已经第2碗了。 Set my soul on fire. You pull my heartbeat toward the sun. 哎，其实已经很早了，因为它已经快要9点了。耶！这是今天晚上的睡眠。这什么？立顿的奶茶，然后再加上其实还有一个这个啦，这个我带不够多，因为已经用。就叫威士忌。还有这个，哦，知道巧克力吗？对巧克力粉。我是多卖那个，对，然后带威士忌，喝哦。对，就带到各个山头百搭。对，帮我我要喝。来这里，来。没了。在耍我是吗？耍我？从金牛座手上接过。从金牛座手上接过。你奢望会有什么？你奢望会有什么？空的。傻眼。他想说你要帮我拿去洗啊？谢谢。还有杯子啊。洗很远呢。要洗很坏，这金牛座。哎，4个金牛座，金牛座是不是？1号、2号，小胖也是对不对？小胖也是啊。摸，这整瓶变酒了。是不是很浓？哎，你们大家来吃苹果啊？对，可以。我觉得是闻到那个气很浓，但是喝进去不会。它是那个酒气。对。没有，把那个刮一刮就好，1瓶就够了，1杯够了。他加它这么少，对不对？一个就够了。这是野生的。对啊。哪里来的？百香果哎。野生的哦，真假的？对啊。你在哪边摘的？在路上。
态学校。生态学校很棒哎，是像可以让大家来玩观光的公园。欧印，好哇吧，来，主人先喝，大瓶喽！现成野生百香果加八嘎，哇，很香哎！我百香果好香哦应，该蛮香的。很好喝哎，不会很浓，很新鲜哎。我们八嘎就要这样喝，才能把那个药水味去去掉，对啊，加水果，刚好。好喝，还要不要再加水果？